来跟我拜年一下，彩彩、安迪。嗯。你昨天赢多少钱？啊？你没摔？那姑姑有没有玩？姑姑有没有玩？姑姑。嗯。没有。哦，安迪。安迪啊？安迪赢多少？你昨天赢很多钱啊，钟彩兰，赢多少钱3，哎，好像是300。安迪呢？安迪呢？安迪有没有输？没有给钱。安迪你有没有输？没有。他没有输也没有赢，因为他都不给人家钱。他哪有不给人家钱？不会啊。他没给对吧？你没有给他没给你吗？没给啦。真的欠我欠我35元呢。真的欠我好几百元。跟我去。真的欠我好几百元。爸爸很重。哪里？就是你现在摸那边，是长出来是吧？要比什么？杨贵妃洗什么浴？牛奶浴。杨贵妃怎么？杨贵妃怎么比？这个就有个广告是荔枝啦，他说记得杨贵。我朋友成长的笨蛋。现在是2000年，已经2000年了，你知道？在拍你。哎呀，会有一点怕我们2个，这才能过。本来就成长怪。看对。我上次看那个荧幕，他说不可以拍。那条件是怎样的啊？不用条件，这样过去。关掉了没？先跟你讲一下，起飞之后就可以关掉，好，现在没有关系。好。那我就说吧。等一下起飞的时候关掉就可以了。不行哦，爸爸不行哦。不行拍了。谁说的？有啦。有红点就有拍啦，没有再按一下就没有我红点。走得好近哦。他马上出去了。差不多高嘞，哎，安迪好高哦，哈。对，安迪好高哈，安迪都快跟安安一样高。哎，你们去逛逛，去逛逛去啊！等一下来吃素食啊，不然我看人。10分钟，10分钟啊！我去滑稽一下。安迪。